老黄牛心灵日记2023年1月11日。这起案例中的主人翁是一位内心非常渴望追求灵性的朋友，他向我提出的问题都比较深刻，比如冥想是用意念去想象它的最高境界是什么？又如外星文明本身也在提升，他们追求的是什么？前天朋友想让我帮助疗愈的是他在国内的母亲咳嗽的症状，母亲原来的咳嗽已经好了，这次再起已是第3天了。我们花了一些时间通话，他的兴趣重点是了解整个远程疗愈背后支撑他的神圣原理。我让在国外的朋友向母亲了解目前他的症状及感受，这是我做疗愈必须掌握的资讯。在说到母亲症状时，朋友所提供的非常简单单一，咳嗽、白痰，不多也不喘。咳嗽厉害的时候自己觉得烦人，家人都好了，就他还没好。我们再次通话时，他告诉我目前半夜11点至12点咳嗽比较多，看来咳嗽还会自行上闹钟定时呢。我告诉他在远程疗愈的30分钟过程中，他要如何配合我。针对这次疗愈，我的感觉不错。与之前的远程疗愈相同的部分不再赘述，只说不同的部分即开启天眼所看到的景象。像绝大多数我看到的白中混灰与黑灰色组成2种色彩，像河流一样交替出现，由上至下移动，移动的速度缓慢且均匀。忽然，一条黑灰色的河流在眼前停滞了下来。我问：这是什么意思？答：问他。随后，图案继续照常移动，随着色彩的移动，底色逐渐发亮。我知道这预示着母亲未来会在灵性上有所进化，我感到内心的喜悦。由于这个疗愈案例非常单一，母亲在高维度的疗愈结束了，还有时间，于是我把自己的意识焦点扩展到朋友。我祈请我的神圣高我连接朋友，他出生时的真实姓名的灵魂。我说，在宇宙法则之下，在不影响他的业力之下，我想了解他目前的存在状态。不久，天眼被开启，先是类似母亲那样的灰白与灰暗交替下移的景致，这样的景致持续了一段时间。这里说类似，只是一种最简化了的描述。事实上，差别是很大的，特别是当你越仔细观察，这些变化的图形会给你无尽的启发。只是由于图形变化是瞬间的，且包含的信息量巨大，我根本抓不住它们，就像手中想握住一大把细沙，越攥拳，细沙流失的越快一样。忽然，一个大的太阳发着白里透蓝的光，平地直对着我，出现在眼前。我即刻意识到这是一个5维度的意识太阳，很明亮，旋转着蓝光逐渐减少，越来越发出的是明亮的白光。意识太阳突然远去变小，紧跟着变成了一个旋转的大轮子，从远向近，又向远处移动，越来越暗，最后消失了。后面这部分突然变化加快，给我来了个措手不及。其实是我的有意识完全跟不上这些多维度的意识瞬间巨变的节奏。我问：什么意思？答：该清理脉轮。这时，疗愈过程结束。朋友迫不及待地想从我这里了解这次疗愈的结果如何。第2天傍晚5点06分，朋友发来了信息：老黄牛，你好，我妈昨晚刚想咳嗽，喝了口糖浆，然后整晚都没咳，就是心脏有疼1-2下。抱歉，之前忘记告诉您，这算是老毛病了。3年前有看过医生说是心肌缺血，是偶尔疼，但一疼起来就像被人掐的一样，也有坚持用药。总之整晚都没咳嗽。我妈超兴奋，说让我一定要转达一下对您的谢意。她是相信的，只是没想到见效那么快。很开心，感恩您和您灵性团队的帮助。我顿时恍然大悟，难怪疗愈母亲的过程中，天眼会显示一条黑灰色的河流在眼前停滞了下来。朋友，这是受他灵魂旨意，不打自招吗？
这多维度的充满智慧的灵魂呀，高我啊，都是这么风趣幽默，这么的高深莫测，又充满着爱心，我真的被感恩与喜悦所包围，所陶醉了。